接着煮白茶喝吧。开机，煮沸除氯，加热中。来点这个混合坚果果仁吃。切了一个青萝卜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爱生活爱分享的恩阿姨。刚才出去办了2件事儿，2件事都没办成，但是呢也没有白出去啊。买的大青萝卜刚刚都切成块了，又买的贡柑，还买的猕猴桃，还买了好多蔬菜。既然出去这一趟呢，就都带回来，把这些东西别白出去哈。办什么事儿去呢？第一件事就是我呢今天早上起来把手机打开，看见有一个短信。这个短信是我们天津市河西区防疫防控指挥部给我发的，给大家贴这儿看看啊。我给大家念一下啊。您好，您最近一次混检为阳性，可凭此短信到附近常态化筛查点免费单人单管复核，结果可在天津数字防疫查询。后边呢我就不念了。这说明了什么呢？跟大家说吧，我前2天呢发烧也好了，感觉自己没嘛问题了我就去做一个核酸。我们家门口就有那个小亭子，做核酸的小亭子。当时做的时候就做了一个红管的，我也想看看自己烧完了，过了3天了，是不是已经就是转阴了，想看看这个。这不收到这条短信吗？这个就告诉我那管里有羊，是谁的羊？是我的羊还是其他混在一起的羊？不清楚。也就是说让我可以免费的做一次单人的管的，我不就去了吗？但是呢我到那一看呢11点就结束了，我到那已经超过11点了，第一件事没办成，那只能今天下午4点多钟的时候我再去再做一次去，看看自己现在身体的状况是转阴了还是阳。回来我再跟大家交代啊。第2件事就是大家听我这声音说话还是没问题，嗓子但是呢还感觉总有痰，尤其早上起来一起床咳出来的痰呢还有点黄色的。凭着我自己这么多年自个儿的经验，自己的身体情况，这个时候要是喝一点那个清津止嗽，就是哪个嗽呢？就是咳嗽那个嗽，要喝点这个药呢，清清肺热，然后呢就是清津嘛，津不就是黄嘛，黄痰嘛，是吧？就能很快就会好。我一想，连出去测核酸呢，再去买点清津止嗽去。到了那个药房一问没有，以前这药太普通了，是吧？小中药。没有，然后我又转了几个药店都没有。当初我感染阳性就是因为去药店买不着药感染的，现在到尾声了自己的尾声这块就彻底的想把自己这个清理清理，还是买不着药。我也问了，仍然是那些药都是买不着的。有的人就说现在都有了，反正我们家附近的药店还是没有。这个就是喝清津止嗽，就是对这个黄痰特别有作用，你不能瞎喝。这是谁告我的呢？这是我年轻的时候20多岁，我在我们单位的那个保健站的老大夫告诉我的，说你就记住我这句话，当你就是你吐的那痰是白痰的时候，而且总咳嗽，你就喝什么呢？喝通宣理肺。当你就是咳嗽起来以后，然后吐出来痰都是黄痰的时候，你就喝清津止嗽。我就记住了。从20多岁到现在为止，凡是就是感冒以后咳嗽遇上这种情况，按照这个老大夫保健站大夫的这个方子，我就去买点小药，连医院都不去，就药店买一点喝一点就好了。我也把这个那么多年的这个小经验分享给大家。不是说咱们这次感冒，就以后家里要是遇上这些事儿也是可以借鉴的啊。这2大事儿都没办成，怎么办呢？你也不能说就是任其它发展呢。所以我路上我就买个大青萝卜，回到家沏点白茶。这白茶对咱这嗓子发炎呢什么的都有好处喝点这个。
再吃点这个坚果，蛋白质这是哈，自己就得想辙啊。我平时呢也煮梨水喝，是吧？煮梨水呢我都抓住一把甘草。其实我现在感觉就是真的没什么事儿了，就唯独剩一点这小尾巴上外排痰，还有点黄，想把这点解决了，但是呢这药就是买不着。过去有句话嘛，萝卜就热茶，气的大夫满地爬，是吧哈？所以呢自己就得想辙啊。咱们这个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生活经验，是吧？你吃什么好，对自己有好处，应该自己都特别有那个有积累吧，都是积累出来的。我就是一到感冒啊什么的，就大量的吃水果，吃萝卜，喝茶，我觉得就是挺管事儿的哈。我现在吃萝卜已经吃出来萝卜那个味儿了。昨天还没有味儿了，今天能吃出萝卜味儿了，说明什么呢？我的那个味觉和嗅觉都在恢复，都在往好处恢复，这就是一个特别好的一个征兆啊！真的，我昨天还是吃花生，多香啊，花生是吧？吃不出来味儿。你看现在我尝尝这碧根果，就能吃出来碧根果的味道。腰果就是腰果的味道，能区分开了。前两天根本就吃不出来，你就说吃醋吧，蘸那饺子蘸醋，都吃不出来醋的味儿，嘴里就特别木。现在就是一有这个嗅觉和味觉了，吃东西更香了。我这个爱生活、爱分享的恩阿姨，把生活中的点点滴滴呢，都愿意和我的网友、粉丝朋友们分享。只要你们能从中借鉴一点点有用的东西，都是我特别快乐的事儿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儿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